伸出了援助之手，带我向家人报答。这儿先停一下啊，带我像家人一样。然后你说小雨别这么说，小雨别这么见外，我们本来就是一家人啊。好，小雨别这么见外，咱们本来就是一家人啊。然后你接着说，所以我今天想特意的在这儿跟大家真心的说。谢谢，谢谢你。还有2个可爱的孩子，彤彤跟小雨，他们就像天使一样来到我身边。我一直都不喜欢孩子，但是他们真的很可爱，太懂事儿了，把我的心彻底都融化了。当个导演都可以当书记。当了书记可以当总书记，你是不是可以摘了？刚才楼下不让我们说，我就是他们家老人有病，住院还不让我们自取，然后就一直不让拍，人家就特别刚，就不行。他自己高就是这个颜色行吗？然后后来我就实在没有办法，说张总怎么办？这个事情就解决不了，我们没法拍了呀。然后张总就上来了。张总说：“你住院我负责，我也70岁了，我住院你负责吧，咱俩看谁先。”然后就是刚的碰上更刚的，然后刚的就错了。哦，这才扯齐了。警察来了都不行，警察也不行，对，怎么都不要打行。市长电话，对，要打市长的警察都白搭了，调王文杰上，白搭。他连这老总都骂了，对，都不行。然后一开始张总好跟我说这样，既然我们打扰你休息啊，我们给你钱，看今天住一天不是去住酒店可不可以？不行，就是你怎么跟他商量都不行，怎么都不行，就不是一个解决问题的态度。但我觉得就刚，刚完以后他们就啊，那死了就死了，是吧？这转弯太快了，刚不过他，就是这戏，这戏多有戏啊，这都有戏。真的就枪声，你就没动静儿，特别刚，就不行，今天就不能拍。然后后来更刚以后我下去了，本来以为下去还能扯扯的，也没扯。你碰见更刚的害怕了，就是这就叫卤水点头。我看我跟你们谁先挂，你看你就，我也70岁了，谁上哪去给你们搞？他还说我快60了，说我们这个。张老师，你快60，我们70了，你看谁先挂？这个毛主席在设立延安的时候，给自己起个名字叫李德胜，所以李德、吕德非常接近。吕德，你作为甲状腺科的一个医生，我们的导演呢跟我说您呢平时还看我的节目，我心里一股暖流涌面全身，对您非常感激。你作为成都的中医药大学的这个附属医院的甲状腺科的医生，您知道吗？我听到您这个职业肃然起敬。在中国，医生很多，但是在今天医疗产业化的时候，有些医生他们致力于把病人当做一个摇钱树，而不是呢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给老百姓解决眼前遇到的健康问题。所以呢，我在平时节目当中对医疗产业化问题都有批评，但同时我又对在医院的那些身心实意帮助老百姓的那些呢有良心、有道德又有专业技能的医生表示崇拜。我们导演告诉我说，您就是这样的医生，而且您特别年轻。今天做医生啊难就难在选择了这个职业一辈子要学习，所以我认识所有的医生这辈子就不停的学。我有一个医生朋友告诉我说，做医生好比是一辈子做研究生考试、博士论文考试，没有一天能闲起来，否则的话你跟不上医学科学发展前进的步伐。还有做医生难就难在他每天每时每刻都要接受灵魂道德乃至良心的检验，因为医生和病人之间他是有技术门槛的。你这样说病人就这么听，那样说病人就那样听，有的人心歪了一点儿，于是呢病人就成了他的摇钱树。而吕德医生在这样一个商品经济大潮每天都要接受检验的时候，能够交满意的答卷。我们导演别看是美女，很苛刻啊，对人的挑选很严格。演员行不行，一句台词儿啊，甚至一个动作一个微表情搭眼就能看出来。导演对您有这么高的评价，我向您致以崇高的敬意。如果有机会的话，我去成都，咱们一块儿去吃担担面。
谢谢，棒死了！这太长了，这一条都没打圈儿，这么长，我的妈呀！对，2分钟。这就是我们美女导演，美女导演刚才她的一个朋友呢，在这个成都中医药大学附属医院的甲状腺科做医生，叫李德。李德的名字多壮啊！哎，他呢这个让我写幅字，我现在啊真是没有纸啊，文房四宝也没有，所以在剧组里边我说，现在最好的条件就是我们录一段嘛，过去要青史留名，要在石头上刻字儿传下去，那千百万年。1000年就差不多了，氧化了。今天的互联网时代、大数据时代，把它拍下来，拍起来不但是 take new looking， 而且留下视听材料，永远下去。所以吕德啊，我告诉你啊，你把这段话呢放起来，给你孙子听啊，给你这个重孙子听啊，你说历史上有一个老头，那老头过去啊。还挺折腾的，现在没喽。那老头在我活着的时候，哎，对你家这个前辈有这样的评价，我相信你的孙子会向您行瞩目礼，说：“哎呀，真了不起。”那个时候也会想起来，在中国电影史上有些重要的作品是我们美女导演的作品。哦耶！谢谢，谢谢钟老师，谢谢。干杯！干杯来！你演了多少部戏了？20多部。哎呦，昨天我还说你演了10多部戏，真对不起，都演了20多部了。演1号演过几次？演过，我有演过，我也记不太清楚。天哪！一个优秀的表演艺术家最重要的标志就是这辈子拍戏太多，已经不记得拍过什么东西了。那你哪部戏印象最深刻的？如果选一部的话，给你扎的那个半伞，必须说跟我一起的戏，对，要让我会生气的。之前我在拍，就是好像是上个月7月份的时候，拍的什么戏？拍的开局，然后我是从晚上，好像8、9点钟，淋那个人工造雨，淋了7、8个小时。天哪！一直淋，一直浸泡在水里。后来你就改成叫雨彤彤了。下雨的雨，雨彤彤。雨彤彤。我就问你这么一个问题吧，你在自己的艺术生涯当中有没有扮演过老太太？有。真的吗？有人让一个小姑娘演一个老太太吗？是在那个动画片是在那个一个古装戏里，我饰演一个叫莫幽城的一个城，我演莫幽城的城主。然后之后我本来应该是一个老太太的，然后之后我化身也变成一个小朋友是这样的一种幻化过程。我还可以跟孙悟空一样想变谁就变谁。跟你开玩笑的，我以为肯定没有，居然有，可见艺术家的想象力不得了，是吧？那你演过一个老头吗？演过老爷爷吗？那没有，我是女生，怎么能演男的呢？女生为什么就不能演男的？你没见到有些剧组化妆室里面有人就看不出来是叔叔还是阿姨啊？知道吗？知道。性别角色今天已经有点乱了，不过你还小，爷爷不跟你讲这个，讲这个容易污染你纯洁的少女的心灵。你爸叫什么？没好了没？好了没？我爸真爸还是真爸。徐维远。就别太。那你在生活当中叫什么名字呢？徐一轩，你就是徐一轩啊！彤彤原来是你的艺名啊，剧中角色的名字对不对？剧中角色的名字。我听说你学习成绩特别棒，是属于学霸级的，这是谣言还是真实的？也算不上学霸吧，就是反正学习成绩特棒。反正不怎么用劲儿，然后呢去演戏就不耽误学习。但是我在酒店的时候，有的时候有空的时候，我也会听一听网课，写写作业的。哇，太棒了！酒店听网课，写写作业，然后呢，在班里面就一直保持上游和前排的水平。那边有个女的老给大家录像，那个女的是谁呀？但是妈妈我早就看出来了，因为她看你的时候眼神不一样，眼睛有温度。很热的温度是吗？这个温度是一个形容，不是那种这个摄氏度的，知道吧？你这闺女太优秀了，生了几个呀？
2个，只是还有一个姐姐。这哪儿？啊，还有一个老大多大还有老大上高中了，哇，这大几十6、7了是啊。哇，她学习也很好哟。真棒！你们家妈妈就优秀是吧？妈妈就是学霸，爸爸也是学霸。他爹是干啥的？警察警察。啊，在我们市好事儿。你爸是交通警察还是刑警啊？还是户籍警啊？你爸就是给人家登记户口的吧？这政府机关的，他是那个在市局市局总的是。妈妈是当老师的。妈妈教什么课呀？语文。妈妈教语文，教小学语文、中学语文、大学语文。之前他是教的是初中的初中，然后之后现在他生了我之后，就为了带我就。为了能多陪我一会儿，就去了小学教语文。啊，我跟你妈是同行，我过去也是语文老师，我语文老师出身。我在大学教语文，大学教语文。真厉害！对，咱不好比是吧？你妈厉害。你知道我见到你之后我有什么感想吗？我就在想，如果跟你搭戏的话，那是人生多大的幸运啊！你是一个美丽的小天使，还是一个学习成绩特别优秀的一个可爱的小女孩？混剧组，有的爸爸妈妈说这孩子学习成绩不好才去到剧组里来，是为了争取呢出名。可是这样呢，因为如果文化课不好的话，将来就不但出不了名，而且呢在社会上立足都很难。你呢让爷爷佩服的就是你首先是一个学习成绩好的孩子，品学兼优的孩子，然后呢又把演戏做一个乐，这跟爷爷是一样的。爷爷和你一老一少都是属于到剧组里面来就图他一个乐。我们跟人家不一样，这个阿姨是著名的表演艺术家，这个阿姨是山东女演员里边的话剧演员老大，相当于徐帆阿姨、宋丹丹阿姨，但是呢她又年轻又漂亮，身材又好，你发现了没有？都往水车这我们要向爷爷学习，这边上边那些东西，好好看书，好好学习。博学多对，太重要了。我们刚才看到的是不是你也很激动？爷爷一张嘴魅力大了，一定要做这样的人。